可以接氮气，也可以接加空气，两个都可以选择。你们的设备的话是不配压缩。哦，就这样子吸。对。对，因为像比如这台机器，它里面有内置真空泵，内置的。对，内置的。它怎么中间有一块是白的呢？中间那个没有用的是吧？它是接地的嘛？哦，地线。对，它是接地的。地线这么大，我操！这个主要是工厂。那里其实也是有吸的，是不是？这肯定是有吸的，这没吸就不好看。它接地好不好跟你稳定性有关系的，接地越大的话，处理的要小一点点的没事，是的。然后就刮膝盖。可能是。哦，刮膝盖自己刮，也是人手刮是吧？嗯。有这个东西吗？是吧？拿这个来刮。直接刮到这个料上面。全自动的反应上面。你这怎么全自动？像所有的光学对位的机器做不到真正的全自动。